许哲居士今年已经108岁了，一直以修女身份从事慈善事业，后来皈依佛法。下面是2001年的录像资料。大家姐妹兄弟，我今晚很高兴来见你们，谢谢你们给我来。我们想老就是老，我们想年轻就是年轻，100多岁还是可以做很多东西。你假如你脑筋不要想老，你不会老的。现在我暂时还是照顾很多，20几个很穷很穷的老人家。为什么你不吃三餐呢？吃很多很多，为什么你不吃呢？一个人不需要吃那么多，因为习惯人家吃3次、4次、5次，其实很来费时间。同时你要去买东西，你要煮，你要洗，你要煮，你要吃，你要洗碗，这很多。这也浪费很多时间。假如你自身的洗吃就算，那其他的时间可以看书了，做有益人的事情，不要浪费那么多时间，不需要的。那晚餐你吃吗？晚餐吃些什么？晚餐有的时候需要就吃一点酸奶，有的时候不需要就不要再吃。大家都是兄弟姐妹，这种就是我的宗教，没有别的。不必戴眼镜，不必装耳机，耳不聋，眼不花，整天看书。晚上看到，有时看到几点呢？最迟2点、3点，假如好看的就忘记睡觉。所以已经到了这个忘我境界，所以师父说心清净。因为目前今天我们是邀请老修女来，也给大家知道她心是多么的清净。她整天头脑是为众生、为大家服务，绝对没有个我执。她自己有一个姐姐、一个妹妹、一个弟弟，弟弟是个神父，姐姐是校长，妹妹校长，他们都往生了，她还在。她还整天起来还在想做什么。目前他已经有10多所老人院，在南非上，南非有没有？在清水路永秀那边、大波那边，靠近。外国呢？外国就是，外国印度也有，印度很多，有的时候寄东西到马来西亚。他说从来没有发脾气，如果发脾气，要多少天才能够进回呢？3天。假如发脾气一次，3天还是平静下来，那就很浪费时间，很浪费脑筋。那为什么你不发脾气？发脾气对你对别人有什么不好吗？发脾气伤害自己，伤害了生气的人，伤害你。假如你告别第三个人的话，这个人很坏很坏，那第三个人也是受你的影响的，不好的。因为生气害自己，害别人，害很多人。病人只有床上挖个洞，放个面盆，一天倒大便一次，从来没有人跟他洗，他去帮忙。他要给他薪水，他不拿，我不拿病人的钱，我拿了回头麻烦。他是这样一个人，所以你们看，钱在他不重要，所以他说，因为他做善事。假如有人捐钱给我呢，我就送给他们。人家问我你送给他们多少钱，我说我不知道。有人捐多少，我就给他们多少。给他们付物资。给他们还了电灯水费。那请问你这些衣服是自己做的还是买的？是在垃圾篮拿出来的。因为我从来没有浪费一分钱去买东西，因为我照顾的人很穷的，我一定要跟他一样一样的穷的。这些东西都是人家不要给我的，丢掉了我拿来。今天呢，师父要把皈依证送给他来。